对于笔记型电脑，不知道你的印象是什么呢？小旭这支影片要分享由 Dell 所推出的 Inspiron 7306 2-in-1 笔记型电脑。它不仅可以当做一台日常工作的高效能笔电，还能翻折之后变成平板电脑，搭配主动式触控笔之后，更能做笔记、画图跟涂鸦哦。Dell Inspiron 7306 2-in-1 笔记型电脑机身采用全金属的材质打造，整台笔电的外形走向沉稳跟洗练的商务风格，而其实的重量也仅仅只有 1.27 公斤，所以即便是外出携带呢，也不会是太大的负担。窄边框 13.3 寸萤幕具备多点触控功能，也就是它是一个触控萤幕，而最高的规格可以选择 3840×2160 的 UHD 4K 高解析度。周围使用窄边框不仅可以让整个视野更加的舒服，也因为这样子可以让机身更加的小巧。还有在萤幕跟边框之间隐藏了一组视讯摄影镜头，以及光感应器、双矩阵麦克风等等。而这个内建的视讯镜头支援 Windows Hello 脸部辨识功能，所以可以在开机的时候透过脸部辨识来快速登录，还提供实体的防窥开关，来让使用者选择是不是要遮蔽这个视讯镜头，来保障自己的个人隐私。打开上盖的时候，你会发现萤幕的转轴会向上把机身顶起来，这样除了可以让打字的角度更加的舒适之外呢，也可以增加底部空气对流的空间，进而提升系统的稳定度。说到触控萤幕，我想在智慧型手机上大家都已经很熟悉了，不过在笔记型电脑上面使用触控萤幕，它能够达到什么样的效益呢？基本上它可以提供另外一种完全不同的操作体验，例如跟同事讨论文件或简报的时候，你就可以直接在萤幕上面点选或者是画图，平常也可以用一手撑住下巴，一手在萤幕上戳啊戳啊滑啊滑的，让观看网页浏览文件的时候可以完全不用使用滑鼠，那这样一来使用就会更方便。键盘部分使用的是标准的全尺寸背光键盘，它可以让使用者在昏暗的场合，像是咖啡厅啊，或是简报的会议室里面，把灯关起来做简报的时候，可以更看清楚键盘的位置，而键盘的按键按压回馈感都相当的扎实。在萤幕转轴的地方呢，有一个很特殊的一个凹槽，这个呢是触控笔的置放槽。平常除了可以把触控笔放在里面来做收纳之外，也可以同时对这支触控笔来进行充电，而触控笔跟笔槽之间是使用磁铁吸附的方式，也就是磁吸的方式来进行固定，所以不管是拿出来还是要放进去，都可以很方便很轻松的拿取。而除了在笔记型电脑的模样上面来做触控点选跟触控笔的一个操作书写之外，我们也可以把整台的笔记型电脑往后翻折，进而变成 Windows 平板的模式，同样可以搭配触控笔，就可以进行书写、画图跟写字。而平常浏览网页或查阅文件的时候，就可以利用触控笔来做标记、做画图、画线等等。所以不管是会议的记录、工作，还是上课的时候做笔记，都可以很方便的来跟同事啦、厂商啦或同学进行讨论。平常也可以在上面做一些个人的创作。另外啊，它也可以透过这个翻折机制来变成 V 字形，我们把它倒放在桌面，这样就可以来变成立架咯。另外也可以在翻折之后把键盘面朝下来变成一个支撑架，如此一来用来追剧跟看影片就会更加的方便。在键盘的右上角，我们可以看到一个电源按键，而这个电源按键除了具备电源开关功能之外呢，也同时具备指纹辨识。触控板的部分呢，基本上体积并没有太大，可以完全的满足大部分日常操作的使用。在扩充部的部分呢，左手边可以看到一个硬碟的指示灯，以及一组 HDMI 的连接副，另外还有一组支援 Thunderbolt 4 功能以及快速充电的 USB Type-C 连接副。在机身的右手边可以看到一组3合1的读卡机，以及 3.5mm 复合式耳机麦克风的插孔，还有一组标准的 USB 连接副。底部的喇叭分别放在机身的两侧，可以带来相当好的左右声道的感觉，而且整体的音量表现以及声音表现都非常的亮眼。来听听看。
小旭实际播放音乐测试的时候呢，对于它的外放音量真的非常的惊讶。基本上我觉得它整体的空间感表现非常的好，高音也非常的明亮，还有一个很酷的原声追踪功能，它可以让音效跟视讯摄影机结合。你只要透过内建的 Max Audio Pro 这套软体呢，在戴上耳机的时候，它会透过视讯摄影机追踪使用者的头部动态，进而提供使用者不同角度的声音感。小旭实际戴上全罩式耳机聆听之后，完全被吓到因为透过耳机孔带来的声音输出跟刚刚机身外扩喇叭相比，真的完完全全是两个世界。耳机带来的音效表现真的只能说超赞。如果你实际听过，我相信你也会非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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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感的感觉到那一股惊奇。这台笔记型电脑真的除了模样上的多变万化以及手写触控等等功能之外，音效的部分真的很强。除了外扩的音量跟耳机的这个声音表现之外呢，在 Max Audio Pro 这套软体里面，还能针对人声的部分进行录音的强化。当你需要进行视讯的语音沟通时，或者在做单纯的语音沟通时，你可以选择不同的环境模式来切换收音的角度。例如你选择安静房间的模式，它就会以笔电前方的45度角范围来进行收音。那你如果选择私人通话模式，它就会变成15度到20度之间的收音范围。另外还有一些工具软体，例如主动的侦测安全性的更新、驱动程式的更新、针对电池进行最佳化、电池的寿命管理，甚至还有充电的排程管理，可以让你设定什么时间要进行充电，什么时间不要充电。还有一个 Dell Mobile Connect， 它可以跟你的 Android 手机或者是 iOS 手机这两大系统的进行连结。而好处呢，就是可以直接在电脑上传送文字，毕竟用键盘打字比较快嘛，也可以进行拨打电话，这样你就不用拿起手机啦。另外再传输档案、传输照片、接收通知，甚至做到手机的镜像投射到笔电上面，这都可以做到。所以呢，你可以延伸笔电上面的环境，直接在电脑上面来进行操作。这样呢，在使用某些功能的时候，你就不用特地的去拿起手机了，这功能也是超方便的。硬体规格部分呢， Dell Inspiron 7306它搭载的是目前最新的第11代 Intel Core 处理器，而 8GB 的记忆体以及 512GB 的 SSD 固态硬碟这两个规格都是可以进行客制化调整的。而执行大部分的游戏基本上在体验上也都相当的不错，毕竟第11代的 Intel Core 处理器在效能上已经有更加的提升，对于日常的应用以及文书处理来说都绝对相当的足够。如果你对于这台电脑的硬体效能有兴趣的话，各项目的测试数据都在小旭的部落格上面有放上去，所以呢，对这台笔电有兴趣的朋友都可以到小旭的部落格上面来参考看看。充电方面，标配就给你一颗体积非常小巧的65瓦充电器。除了透过快速充电帮笔电很快的进行能量补充之外呢，由于它是使用 USB Type-C 充电孔的关系，所以你也可以使用支援笔电规格的行动电源来为它进行充电，让你在外面使用的时间可以更加的长久。整体来说呢， Dell 的 Inspiron 7306算是一款相当特别的复合式笔记型电脑。以往我们有看过翻折式的笔电，但是呢，通常等级都不是很高，硬体规格也不是特别的强大，不然就是触控笔的表现并没有特别的好，要么再不然就是触控笔你必须要另外摆放、另外收纳，临时要用的时候可能会找半天，或是根本就忘记带了。而 Dell Inspiron 7306呢，把触控笔完美的整合在机身里面，不仅呢兼顾收纳，还同时具备充电的功能。这项设计真的非常的方便。以小旭个人日常使用来说，其实笔电形态是我最常用的模式。毕竟不管在我日常的部落格编辑，亦或者是影片剪辑来说，高效能都可以对我的工作造成很大的帮助，而且整个操作起来非常的轻松。但是呢，它多了一份跟平常笔电不同的平板模式以及站立模式，所以呢，我可以把平板模式用来做一些很方便的文件浏览或者网页浏览，而站立模式也可以在追剧的时候看影片更加的方便。像它的音效表现
现非常的好，就常常被我老婆拿去追剧啊，这个其实也对我造成很大的困扰啊。好，以上是小旭简单针对 Dell Inspiron 7306的一个简单的分享。如果你对这台笔电还有什么疑问的话，都欢迎在底下留言。我是 iFans 林小旭，感谢你的收看啦，一定要记得订阅我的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哦，拜拜。